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兵临城下，兵哥带你游天下。我们现在呢，仍然是在河静县的停车场这里。早上起来呢，这里面就下起了小雨。草原上呢，天气啊说变又变，现在啊又开始刮风下雨了。遮阳棚啊，怕是坚持不了多久，一会儿就得收。我们车上的水啊，这两天也是用的差不多了。兵哥把这两个盆啊，拿出来接点雨水，留着洗洗涮涮用。这里呢，就是有点冷啊，看九枣和燕姐穿的都挺多。早上烙饼、叉粥。其实啊，计划就是没有变化快。我们原计划呀是打算蒸包子，但是呢，昨天包那个饺子啊，在这个毕竟是这个海拔比较高，不容易熟，所以说临时又改变了，把包子呢换成了大饼。燕儿姐和九嫂他俩就不信，非要试试蒸一锅看。那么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哈，看看能不能蒸熟。哎呀，这大肉馅馒头没有褶，包子有肉不带褶上吗？来吧，你先尝一个吧。我摸这个手感呐。哎呀，开花了都。我摸这个手感。熟了，好挺好。应该熟了。啊，熟了。还是有点黏，是不是？还是海拔高的事儿。毕竟这里是2500米的海拔，对2500多米，还是有点黏。你看，是这已经煮了，这已经蒸了将近20分钟了，比平常超出了6、7分钟都，还是有点黏。不行，咱们晚上再烙一下子。黏点这。还是说没有点那个低海拔效果好吧？对呀，海拔高是吧？嗯。早饭过后，在房车上喝点茶。跟大家说一下哈，出门在外啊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安全才是第一位的。其实就在我们刚刚饭后啊，发生了一起小小的交通意外，就在我们旁边。我把这个事故的简单视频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这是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呢，撞到这个位置了。你上去吧，上去吧。这车里头衣服啥有没有啊？我给你找烧点水去。放我车上烧就行了。是不是挺好？赶快接一下吧。他有点难受了。难受。没有去没有。他打120了，咱现在不能给他乱吃药啊，让他先平躺一会儿。给你做，一会儿给你烧点水喝哈。谢谢。没事。九哥，把这衣服给他。哦，好。啊。今天这里的气温特别的低，这2个月依然就是个温秀。再给这个驾驶员送点衣服，呛凉。事后啊，我跟这2个小伙我们都聊了一下，他们是做汽车金融的，然后呢开这辆车去办业务，可能是开的时间比较长，路上比较困，就是没坚持到目的地，所以说就在这个路口的时候，就一下就像睡着一样，然后撞到那个前后墩上了，车又弹回去了。那么副驾这个小伙呢，就是在我们车上休息这个，他就是带着安全带，但是由于巨大的这种冲击力啊，给小伙当时啊也是吓得不轻，应该是颈椎上这块啊也是会有伤。那么还好哈，2个人基本上都算是平安无事。那么现在呢，他们也是在我们这儿休息了一阵，喝了点水。现在呢，警察把他们的车。其实主要的还是要说哈，如果说在外面自驾游啊或者开车的时候，如果说困了的话，一定要停车休息，切记不能
心存侥幸往前走。这样一来的话，真的是很容易出现大的问题。在这里啊，待了是整整一小天儿。现在呢是下午的4点钟，小雨呢是停了，但是天空依然阴。我们也得出来活动活动了，到处走一走。然后呢，燕儿姐和九嫂一如既往的和以前一样，在给我们准备晚饭。今天呢还是大吉大利，晚上吃鸡，因为那天呢是买了2只，还有1只今天把它做了。本打算呢还是吃烧烤，但是这里面的气温确实很低。你看我们穿的，再看看这当地的小朋友穿的都很厚，看看，所以说这地方还是有点冷。今晚的大厨还是由万亿上场，九嫂和燕姐呢做一下配合的工作，鸡已经收拾好了，准备开炖。大厨上场啊！大厨上场。那到底是炖的还是火锅啊？炖了以后清汤火锅嘛。清汤火锅。现在还没开张啊？那我给你开个张呗，再来一批吧。你妹妹那个呢？这个小朋友啊，跟我们混了2天了，说今天还没开张，非让我给他开个张。上吧。好，来吧，咱俩一人来一批，给小朋友开个张。他跟我说了半天了。好，这个小朋友啊，别给我骑一匹，那就好，我让他跟我俩共骑一匹大马，哈哈，转一圈。让我们回来后看，万一在那儿。来呀，亲爱的。高头大马。我也可以，我这小朋友，要小帅哥，我就跟他一起玩吧。屁股怎么颠得这么厉害？因为这是铁的嘛。是铁的。没有那个像那个汽车的那种海绵垫是吧？那是羊的海绵，那是羊的那个啥。你坐在铁上了。有没有其他办法？你这个马的这个里面有那个啥羊的那个毛。这块儿有一台房车，感觉这么熟悉呢。哎，车里有没有人？哎，车里有没有人？把门开一下。啊，没有人吗？干啥呢？我们骑着高头大马而来，怎么样？帅不帅？我们一般现在都骑马行动。特别是不能照那种背景。我让你看这是谁，你直接冲下去了。做到了，好了，骏马奔驰。好嘞，马上就到。啊，比那还快呢！快马一匹。这2匹马呀，今天和明天晚上他还要去拍戏。下冰雹了，快点上车，看看那地下。快点！我们正好饭也做好了。
再晚一会儿啊就麻烦了。看这一锅小鸡儿炖的多好。来，行，先这么吃，吃完再炒。好嘞。炒一锅炖一锅，俩菜啊。吃啥呀？打算呢？没有锅。这是万一做的小鸡儿炖蘑菇，重庆做法，看看怎么样吧。不是九哥觉得不太重庆，他就搁了2个辣椒。来吧，来一周。我一看真不太重庆了，有点。外面已经开始下冰雹了，你看看这床。好，来，好嘞，小准备啊。好嘞。只为途中与你相见。